我那个好久也没跟你说我和那帮理科生们的恩怨情仇了啊！给你补一段，有一次我去上课啊，大夏天下午上课，而且前一节课呢又是那种全年级大规模的那种体育课，哎呀，我这一进教室，学生全是满头大汗，然后呼哧带喘，拿着课本啊跟那扇的那种。那我一看我就没着急上课嘛，那好歹等他们把气儿喘匀溜了再说。哎，有一小男孩看我没急着讲课，他跟我聊上了。人家说老师，那个刚才上体育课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我把二班那谁谁谁，我跟你讲，我把他一顿臭揍。我说你好端端的揍人家干嘛呀？孩子说了，说他非得说他们班谢老师比您好看，你说我这该揍他吗？对，该揍，对不对？我说咱们班啊，干得好啊！咱们班同学啊，以后遇见这样的情况啊，通通照此办理。结果呢，那孩子一看，哎，老师很高兴，很得意的，继续就说了，他说："对嘛，虽然谢老师确实长得比您好看，可是这口气咱不都得争回来吗？"